台南市环保局23日伫东区长景阁举办2020年终记者会，由局长谢世杰亲自做简报，向市民报告环保局这一冬来伫空品、噪音、客渣、科技执法、环境教育等面向所做的成绩。这3年来呢，在空、水、废各项领域呢，环保局事实上都有长足的进步。我们以空气品质来讲，这3年的时间里面，我们的空气品质呢提升了49%点多，将近50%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空气品质改善率呢改善了将近50%。那或许呢，市民朋友不见得感受得到，但是呢，我们从具体的行动里面就可以让我们的环境呢能够获得一定的改善。我们再举一个例子，就是我们前几天呢也针对台南市的公立托儿所的室内空气品质，然后的认证的部分呢做一个活动。那我们也检视的结果，目前呢全国有10个优良的空气品质良好的托儿所，那台南市就占了5个。所以这些部分呢，不管是室内室外的空气品质，台南市呢这3年呢都有长足的进步。为了让市民有更加安宁舒适的环境，环保局在科技执法方面，除了现有的5套设备以外，在明年也增加6套，总共10套设备同步运行。目前我们架设以山区以182县道，还有白河的172县道这些，那市区在安平、后甲、圆环这边都会有陆续在架设。那我们架设之外，截至目前，我们高花已经透过这个科技执法声音照相设备，已经取缔了大概200件左右。那至于有改装车辆，我们依序也会召回来检测。观众现在看到比面较大的木瓜，其实并不是什么基因突变的品种，原来是使用了环保局回收的厨余、地叶甲木渣发酵以及干燥处理后的上盖肥，不但会当减少废弃物，而且种出来水果大果甜。这个培养土的部分是我们收集厨余的部分，然后进行10天的高速发酵之后所产制的培养土。那我们大概利用这些培养土来种植我们一些经济作物，例如像木瓜或者是黄金梅的部分，现在目前是我们比较大宗的种植的一个方式。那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场，木瓜跟黄金梅的部分是由我们这些培养土所种出来的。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木瓜的部分，它的重量种植出来就有5斤13两。局长谢世杰强调，展望明年，环保局将以科学、智慧、精准3大要素作为环保执法成业，以维护环境、市容整洁，打造低碳城市，是环保局的天职。在新的一冬，环保局全体将持续打拼，年年精进，让市民有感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